火炬树中，我们是机械化僵尸，我们打算借用你家族的土地来训练我们的僵尸，所以请你们尽快撤离。你们这3个玩意也太嚣张了吧？难道你们不知道我们豌豆家族是专克僵尸的吗？火神老贼，那都是过去了。现在我们的科技也发展了，学会了制造很多先进的机械，把你们击败就像打臭虫一样简单。只不过念在多年的邻居之情，我们来给你通知一声，就算是走走过场吧。反正无论你们答不答应，我们都要占用你们家族的土地。就你们几个玩意，你们真的是大言不惭啊！别以为你们穿了点机甲，你们就能飞上天。我们的豌豆家族可代表的是整个植物村的门面，岂是你们几个小喽啰想来就来的呢？我们的这些机甲可不一般，要是我们真的一点实力都没有，哪敢在你面前叫嚣啊？我们僵尸也懂得，没把握的仗我们不打。哎呀，看来了不得呀！你们僵尸都学起36计了，那我也不废话了。想要使用我们的土地，那就先打赢我们，打赢了你们随便用，打不赢的你们就赶紧滚回去。可以。土地争夺战开始，为了节约时间，现在一场比赛进行2组比试。目前场上参赛的有电能豌豆，还有毒液豌豆，这2个豌豆都是金卡，应该战胜这几个僵尸不成问题。好了，没机会了。第一场豌豆全输，接下来出战的是机枪射手，还有豌豆射手。刚刚万没有想到呀，万众瞩目的2个金卡豌豆都输了。看来这些僵尸真的有2把刷子啊！机枪射手赢了，但是豌豆射手，悬了。火炬树中看到了吧？4场对决就只有机枪射手赢了，其他豌豆全是惨败。你们呀，还是乖乖让出地方吧。你们别急呀，急什么？我和豌豆迫击炮都没出手呢，刚才那些只是给你们的开胃菜，现在就让你们瞧瞧我们真正的实力。原始豌豆和豌豆迫击炮终于出手了，希望他们能夺回豌豆家族的尊严。行了，没有悬念。你们这帮小喽啰服气了吧？反正原始豌豆和机枪射手都已经老了，他们还能打几年呢？现在你们这些年轻的都不中用，我们还怕什么呀？